哟，周杰伦说要听妈妈的话。哎呦，阿母讲爱听老师的话。可是老师说，长大后要听老板的话。不管是谁，都要听医生的话。嗨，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的听医生的话，我是节目主持人李雅媛哦。我今天呢要跟大家聊的话题呢是女性睡眠呼吸中止症，为大家邀请到的是卫福部双和医院睡眠中心的主任，也是一位耳鼻喉科的专家林以志林医师到我们节目中来。林医师好。主持人好，大家好。林医师，我们都说男生比较容易打呼哦，这是真的对不对？你们的统计上面看也是这样嘛，对不对？如果以盛行率来讲，男生的盛行率是比较高的，那女生高多少啊？男生要看年纪，然后看你针对哪个族群，但是男生可能有3成，那么女生可能到2成，但是这个数据随着女生停经以后，荷尔蒙的减少以后，数据会再慢慢拉上来。那甚至有些看体型，如果是肥胖的话，那么肥胖的女性也是比较容易打呼的。哦，是。那这个打呼是不是就代表她一定有睡眠呼吸中止，还是打呼归打呼，睡眠呼吸中止归睡眠呼吸中止？应该是说打呼它是一个比较高的机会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个指标啦。但是呢，我们也临床上遇过说有病人说他要打呼，结果来睡，其实是没有呼吸中止的，就他纯打呼。他纯打呼。哦，好，那这个我知道这个睡眠呢，人有分成什么入睡期、浅睡期、熟睡期、快速动眼期。那请问一下，打呼会睡到打呼，是不是就代表我已经进入熟睡期或者是快速动眼期了呢？这个讲法其实应该是这样说，打呼其实严格上来讲，各个时期都可能会发生。就我刚睡着就会打呼啊？有的人你根本还没干嘛，怎么老公已经开始打呼了？才不到上一秒还在跟你讲话，对，上一秒还在讲话，下一秒那个飞机起飞他已经睡着了，对，他已经在打呼了。这是各种事情。那你当然你问我说哪个时期比较容易发生的话，当然我们就说是非快速动眼期的第2期，因为这时候肌肉开始放松了，那都已经是就睡得很深沉了，比较比较深沉。但是女生的话可能会到快速动眼期，是这时候是已经肌肉张力几乎都没有的时候，才会有呼吸中止。我能不能问一下，快速动眼期是不是就是代表我在做梦的那段时间呢？对。所以我不是一睡着就做梦，对不对？对。那我们常讲说一个睡眠周期90分钟，对。那打呼通常如果说是在熟睡期，大概是要开始多久？有没有说入睡期多久、浅睡期多久、熟睡期多久、快速动眼期又多久？你说各自的时间分布吗？对，这个其实就每个人情况还是不一定。那当然我们都希望各个时期都要有。有的人会觉得说，我睡很久，怎么没有休息到？那可能因为他没有进，好累啊，他进的不够深层，他其实没有不够深层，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他在睡梦当中，他一直在发生缺氧，好像说对他的呼吸道塌陷了。就是打呼的时候，其实它是缺氧的状态嘛。打呼的时候算是呼吸道的一个震动。你可以想象我们的喉咙就像是一个乐器，那我们的悬雍垂啊、舌根就是那个簧片，就是那个上面那个小舌头。对。然后舌头也是一个簧片。当你的呼吸道狭窄的时候，我们就好像吹出一个乐器的声音，像口哨。对，有的人睡觉，对，所以你看，像口哨，我们这样嘴巴张开的时候，它是哈。没有什么声音，但是当你嘟起来的时候，咻，它就开始容易发声音。可是我睡着的时候，我嘴是嘟起来的吗？你睡着的时候，你的嘴巴没有嘟起来，但是嘟起来，我们讲狭窄的部分是舌根，是悬雍垂的那个地方。所以我们用吹口哨的比喻形容来告诉人家说，呼吸道它塌陷了。而且这个呼吸道塌陷有点有趣，它像是我们喝珍珠奶茶。当我吸珍珠的时候，我的吸管先扁掉了。那我吸不上来，对不对？吸管扁掉，珍珠是不是更上不来？对。那更上不来的时候，情况你怎么办？你会更大力的吸。所以呼吸中止的病人，他前期可能是呼吸道只是轻微的狭窄，到最后甚至完全的塌陷下来。那塌陷到最后什么？他会半梦惊醒。到底是哪一节在塌陷啊？你说呼吸道是从鼻子开始都算嘛？鼻子我们呼吸道气管就好像把它当马路的1段、2段、3段，所以我常跟病人说，鼻子啊、喉咙啊、舌根啊，这一段路上哪一段有狭窄，都有可能会造成你睡眠上的一个呼吸道狭窄。那这很难想象。你说鼻子有鼻梁啊，那是有脊梁骨的啊，那有龙骨的地方，它怎么会塌陷呢？这个是忠孝东路1段嘛，对不对？对，但是你的忠孝东路1段的那个安全岛
你可能是歪的，我们常见的鼻中隔弯弯曲对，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你旁边呢，你有并排机车，你的鼻肉是过敏的，鼻夹肥厚，对，这些也会让你变窄。对，所以他这一路上来就是有的病人他其实一路上来可能鼻子都很通畅，白天也都很好，可是我们也遇过有的病人其实白天他超级塞的。我这个我认识，我们的工作人员里就有这样的，对，他就是鼻塞，对。然后甚至他有时候吃饭，他只要鼻塞更严重，感冒更严重，他没有办法吃饭，因为他吃的时候他没办法呼吸。对，因为你嘴巴又要吃东西，你又要吃跟吸同时做，你没办法做。对，你只有一个口腔，没错，会有这个问题。没错。好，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去区分说，睡多久是入睡期，多久是浅睡期、熟睡期，对不对？没有很固定的，对不对？理论上来讲，我们从平躺啦到睡着，大概我们希望是20到30分钟，我们就应该要睡着。那临床上我们常会遇到病人跟你讲说，哎呀，为什么我都是男生打呼，太太没有打呼？其实不是，因为第一个女生要花从躺上去到睡着的时间更久，也就是说，今天一对夫妻两人同时躺上床，先生比较快睡着，所以他就听不到太太的。对，因为见证人睡着了，这是第一个最常见的问题。那是不是太太故意说，我等你睡着了，我在睡眠，我打呼你笑我？这个东西就变成是第二个，就是灵魂拷问嘛。对，我刚刚有没有打呼？对，那这个东西可以讲实话吗？这件事情在台湾的社会啊，国外的社会啊，其实打呼都还是有一点点负面的形象，对，好像说你刚刚放屁朋友笑啊，对，很大声。但能说这样实话的人，通常是同性的友人，或是家人，就是说他妈妈、他爸爸讲他打呼。你知道我其实讲一个女生的心态，如果说我们是很年轻的小女生，那时候学校毕业旅行说你要跟大家一起睡，有的小女生真的不敢睡啊，因为她怕她睡着了，突然间打呼会被同学笑。对不对？就有这个压力在。我们来看诊的族群就是男生女生这样分，其实很有趣。你问男生说你为什么来打？为什么来看诊？他就说太太觉得我很吵，女友觉得我很吵。Anyway， 但是女生来看诊第一个旁边没有人陪，她是自己来的，偷偷来。我枕边人根本不知道我会打呼。然后第二个，大部分打呼呢，也像你讲的，他有些是他要预防，好比说我即将跟男友去。要去小旅行了或者是我们即将步入礼堂了。对，我想来评估看一下。对，我自己都不知道我有没有打呼，对不对？我怕说万一这个结婚以后所有的真面目，放屁、打呼、磨牙全部出来了。他说同事有跟他讲过，但是他也不以为，可是他还是会怕。那我也遇过这样的情况。打呼跟磨牙有没有相关性啊？打呼跟磨牙这相关，其实一直都有论文在做讨论，但是每个研究的 study design 其实不太一样，所以有的研究认为说，一部分你的牙关这边比较紧张，那限缩到你的口呼吸的能力的时候，其实会有影响，但有一部分的研究又说影响不是这么多，那主要是因为这一类的病人他收的案子不够多，所以你说要到大家都觉得有关系或是一定没有关系这件事情，我觉得关联性目前还不够强。那我还要问一下，就是讲到这个睡眠的这个行为里面，有一个是说梦话。说梦话也是让人非常没有安全感的，你知道万一这个睡梦中叫出了这个不该叫的什么娜娜呀、丽丽的名字，这个我觉得通常都是我们讲日有所思夜有所梦了。那大部分的人的梦话其实也都只是只字片语了，他不太能说完整睡，没有逻辑性，对不对？而且也都是无意识，甚至有时候是听的人想听什么去找那个类似的词汇，可是实际上他不见得真的能这么标准的说出。这个说梦话是不是跟打呼或睡眠呼吸中止有没有关系？这个关系又不一样，我们遇过很多说梦话的是女性，然后但是说梦话这件事情跟呼吸中止的关联性基本上不太强。对，不太强。那种睡眠那个异动症就是快速动语期，然后就捶墙啊，甚至有捶墙啦、不拧腿啦，那又是另外一个。它比较是脑部的放电的影响。这跟睡眠呼吸中止没有关系，不是这么强的关系，不是这么强。因为它不是上呼吸道的塌陷，睡眠呼吸中止比较说是因为呼吸道塌陷所造成的为主。像这种会打鼾的人，睡眠呼吸中止人，他一定是口呼吸吗？不一定。
不一定，但是口呼吸的比例多，因为你可以想嘛，当你鼻子吸气不够好，那生命总是要找到出路，你总是要呼吸，那这时候怎么办？靠嘴巴嘛，你不是鼻子就是嘴巴，那所以当然。我们过去有不同的练习，我们会说，我们希望尽可能是鼻子呼吸啦。那甚至以前有个新闻，什么好像是鳗鱼妈妈嘛，一个新闻说，她把小朋友嘴巴封起来。那封起来这件事情其实不完全是错的哦，它还是有它的理论基础。因为有口呼吸，不是贴个胶带就在那？对，它贴个胶带，但是前提是你要确定什么？你鼻子要是通的啊。哦，我帮你嘴巴封起来，代表说你鼻子要通，你才能吸气。那如果你鼻子不通，你要去做这个口呼吸的这个练习的时候，你是做不太到，因为你会挣扎嘛。对，而且现在人家那个口呼吸贴的胶带上面也是有孔的嘛。对，它现在还有一圈的，有圆圈的，就是一个唇形的。没错，没错，没错。但是前提是这个病人平常白天。他鼻子都要能很通畅的呼吸，那你做这样的练习才可以。那我可不可以问一下，你们有没有测量过，就是打鼾的人，他的这个鼾声是多少分贝？那种有的时候打鼾会把自己吓醒了，这样自己就吓醒了那种。基本上打鼾的分贝其实从小声40-50分贝就有，但是我们也有听过有90-100分贝的，跟飞机起飞那种大声是一样有。哇，它这个贝斯这么大吗？对，它震动很大，然后它的簧片。然后空间又窄，所以声音是很大声，而且是一打呼就会就是声音就是直接上到最高的音频。我以前当兵的时候就是这样，我隔壁一个男生他就是会打呼，他第一天遇到我，他就我不认识这个人，他就直接送我一个耳塞。因为他会打呼，没错，他吵你，他怕吵到我。现在的时间已经是中午快要12:18了哦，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待会儿回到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回到我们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我们现在呢现场的直播画面已经恢复了啊，也希望大家呢告诉你的亲朋好友，赶快来继续来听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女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为大家邀请到的来宾是卫福部双和医院睡眠中心的主任，也是耳鼻喉科的专家林以志林医师哦。当然，听众朋友，你待会儿如果有任何耳鼻喉科可以为你解答的问题，我都欢迎你可以在我们的留言板留下你的问题，或者是40分以后我们有 call in 的时候呢，也可以打电话进来。好，林医师，我们刚才讨论到就是这个鼾声从哪里来，鼾声有多少分贝？那为什么男生比女生容易打鼾？是男女的生理构造在头部这一节头颈部有不一样吗？应该来讲，就是第一个是呼吸道，男生呼吸道比较长。然后第二个是他的舌根是比较肥厚的，男生呼吸道比较长啊，相对女生啦，这是相对，这以解剖学来讲啦。对，那所以你比较长的马路，你当然就比较容易发生阻塞嘛，狭窄嘛，越长机会越多。对，那你加上你舌根又比较肥厚，那你舌根肥厚，就是你的安全岛可能又比人家再更粗大，对对对，那自然这个呼吸道塌陷的情况也是比较有的。对，那这个体重会是打呼的重要原因啊，那多胖才会跟这个呼吸中止症有关，然后 BMI 多少是有风险的。应该如果说你要切 BMI 的话，就是有的研究是告诉你说 BMI 大于25就有风险。那如果你要问我说，我们常见的问卷一个叫 STAR-BAN 的一个问卷，它是用 BMI 用35是比较严重的。那可是对我已经相当胖了，35相当胖。那除此之外，我自己遇到的病人，我有遇过年轻人很瘦，但是呢，他只胖哪里？他胖喉咙。他的 MRI 告诉我，他脂肪都堆在舌根。为什么会只胖喉咙啊？他就颅炎发，就喉咙特别粗的人，他喉咙特别粗，对啊，可是他 BMI 是正常的哦，然后瘦瘦的哦。这样也会睡眠呼吸中止。对，所以脖子粗的人比较容易。脖子粗比较有风险啊，然后下巴后缩的比较有风险，就是小下巴的那些。对，好，再来临床上看呢，这个睡眠问题求诊的是男生比女生多嘛，对不对？男生是被太太压着来的哦。对，好，那我要去看睡眠门诊的时候，我要不要自己做什么准备工作？我需不需要就是说自己偷偷拿着手机录音，录一整晚，看我什么时候开始打呼，我睡多久开始打呼，还是说我需要同睡的家人陪我一起来，或者是我要拿一本什么睡眠日记来给你看呢？基本上男生来的时候通常都会比较好，是因为像主持人刚刚讲，太太压来，所以我们有个见证者，我们就知道他打呼的声音可能是怎么样的。那甚至可以从见证者的回馈知道说他有没有呼吸中止啦，有没有夜间呛咳啦，甚至呛醒。还会呛咳啊？因为你吸不到气，吸不到气到之后，
他前面是这种就是呛然后忽然这种然后也有呛到。哦，对，那在胃食道逆流跟呼吸中止，他们是好朋友。有些病人半夜的时候会忽然觉得怎么酸醒，其实没有，是胃酸打上来了。对，所以那这种就是你睡姿也有问题咯。那睡眠日记这件事情很重要，是让我们知道你什么时候睡，睡多久，然后起来精神好不好，有没有夜尿啊，有没有磨牙，但是有一些是靠枕边人的回馈。你说夜尿这个事情，其实我觉得有一个习惯，就是当你半夜醒来了，你想我都醒了，我不去上个厕所很奇怪，所以很多人就会，我既然醒了，尤其是银发族啦，我醒了我就一定要跑厕所。对，并不见得说我很想尿或怎么样。它其实又牵涉到夜尿，其实应该讲呼吸中止症的病人本来就容易夜尿，因为你的睡眠不够深层。那我们的睡眠够深层的时候，我们身体就会放松，而且会告诉你说，你这时候不是你该上厕所的时候。但是因为你没有进入到深层的时候，所以你的一部分呢是你的水分的累积，以及你那个叫你不要尿尿的那个指令，他没有办法好好的执行。所以因此有一些病人他起来，他并不是尿非常多，他只尿一点点。那为什么？因为他睡得不够深层，不够放松。那我们今天要去做睡眠的一个检测，要做什么样的检测？我一定要在医院睡一晚吗？我都认床了，我到医院我睡不着。我们现在当然是有多种设备，有仪器是让您带回家睡。那但是如果你要问我的话，我通常会建议使用是来医院睡觉，因为来医院睡觉，它除了一般的检查以外，它还包括说它有特别帮你加强脑波的检查，所以同步要做脑波就对了。对，那多做脑波就是说，你可能不是这么单纯，只是睡眠呼吸中止，你甚至还有脑部的问题，也可以帮你做一个评估。那但是居家睡眠检查，它最大的缺点大概就是说它没有脑波的检查，可是呢，因为它的线贴的比较少，环境呢是在你的家，你熟悉的，所以居家睡眠检查大概就是说，我已经知道我是睡眠呼吸中止了，我也排除其他的疾病，可是我想知道我呼吸中止有多严重，你要用居家，这是 OK 的。那你严重认床啦，行动不便啦，好比说有些老人家不方便，或是小朋友太小，他不习惯的环境，你要做居家检查，这个都是 OK 的。你这个讲到我突然想问一下，就是像我们家小朋友小时候，我觉得他也有点小打呼啊。小孩子打呼是不是代表着不太对劲的问题呢？第一个是还是看打呼的频率跟就是多久发生啦，然后再来就是说，我们还是会观察说，包括白天的一些表现会不会很嗜睡啊，没有睡饱，然后注意力不集中。那你想想看，你睡不饱又叫你做的是什么？小朋友脾气会很坏。会很容易易怒，然后没耐心。那这些，当你有注意到一些甚至有点过动的情况的时候，那我们就要评估说，可能先做个 X 光啦，看看侧面颅炎的情况有没有什么腺样体的肥大、小下巴的后缩等等的。那甚至有必要，我们可以做内视镜，做睡眠检查都可以。所以小朋友也有睡眠检查就是了。是。好，那个我知道我在你的那个卫教文章里面，林医师的卫教文章里面看到有一个叫做艾普沃斯嗜睡量表，这是什么东西？它是到底要测量什么东西？它其实就是8个情境题啦。那从这8个情境题，包括什么像看电影啦，然后我们有那张表格给我们看一下好了。就是这张嘛，对不对？对。那这个它到底是要了解什么？是要看你的嗜睡的情况。就是白天嗜睡的情况。好，那这个我看了很多项目，我都觉得问这个不是很奇怪嘛？比方说看电影会不会睡着？这看电影睡不睡着，那是电影好不好看呐，或者是电影长不长啊？他有的病人他其实是在光是前面电影播的是一些跟这次电影无关的什么其他的预告片啊，叫你关手机啊，对，然后跟你讲什么哪边可以逃跑啊，然后什么防火什么，他就睡着了。因为对他来讲灯光暗，然后呢东西他又已知，所以这件事情也对他来讲也不有趣也不新奇，然后这样的情况之下够无聊，那他本身又睡眠上他其实没有得到足够的休息，这时候他就会想进入睡眠。所以这个无关乎这个电影好不好看、热不热闹，没错。好，所以复仇者联盟也能睡这样子，就打得乒乒乓乓。对，乒乒乓乓，中间忽然在回忆什么的时候，可能那一段他就睡着了。好，那另外就是我问了一些朋友，很多朋友跟我讲说，好像男生比较容易这个看电影睡着。
这很常见的，因为应该讲睡眠呼吸中止的病人男生跟女生的症状不太一样。那男生主要是在嗜睡。男生是因为他晚上有呼吸中止，他不是他自己觉得说我晚上有睡着，可是我白天精神不好，我就嗜睡。对，那女生的睡眠呼吸中止，它主要造成的呢，第一个它不是以嗜睡为主，它是以情绪为主。噩梦啦、失眠啦、头痛啦等等。所以做噩梦也是因为我睡不好，所以我噩梦，然后我睡眠呼吸中止就会造成我做噩梦。睡眠氧气的低下、缺氧的情况也会有这个风险。对，跟你生活压力没什么关系。生活压力也有啦，生活压力这应该说做噩梦是一个结果，但是诸多原因都有可能会造成这个结果的发生。所以我综合整理一下，你刚刚讲说男女的大不同是，男生容易睡眠呼吸中止的话，他白天的表现是精神不好，没错，看电影睡觉，注意力不集中，上课睡觉，对，像这种，没错。好，那女生呢，就是做噩梦、情绪、忧郁啊、焦虑啦，然后头痛啦。那所以我的确也有遇到有些病人，他是妇产科转过来的，一开始以为是更年期，然后什么药都弄，结果还是没什么改善，就后来问一问，然后我们再帮他做检查，发现他是呼吸中止。好，我们要稍微休息一下哦，待会儿再回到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我今天邀请到的是双和医院睡眠中心的主任、耳鼻喉科的专家林以志林医师啊。我们今天讨论的话题是女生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为大家邀请到的是双和医院睡眠中心的主任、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林以志林医师啊。林医师，我们刚才讲到你刚才讲的说那个嗜睡量表，这个睡眠障碍也包括过度嗜睡，对不对？对，因为你没有得到休息啊，你没有得到。你的睡眠没有等值于转换成你的休息，这时候你就会觉得很累嘛。对。所以可是我之前有听过一个神经内科的医生跟我讲，他说你用安眠药比方说抗焦虑的那些赞安诺啊那些药物，他说你用那个吃下去，你的睡眠永远虽然睡着了，可是只在浅层，是这样吗？应该这样讲，常见的安眠药就是我们大概听过，就是史蒂诺斯嘛，然后跟赞安诺嘛。但是赞安诺这一类 BZD 的药物，它本身它会让你呼吸，肌肉会更放松。那你呼吸道本来就容易塌陷，你用了它，当然有可能呼吸更大吗？对，或呼吸中止更严重。所以你是睡着了，但是你隔壁的睡不着了，你的缺氧情况可能更严重。所以他会说，为什么我吃安眠药，我明明我就睡了8小时，可是我却醒来觉得好累。那是因为他的药物让他有状况。对。所以我们不能够以说我总长睡了多少个小时来评估说我到底有没有失眠的问题。我们通常看的其实最简单就是我还是刚刚讲了，睡眠要等于什么？等于能量的补充嘛。那所以你睡起来，你有睡饱，基本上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好的睡眠。那你如果没有睡饱，那我们回头看哪里出了问题。第一个是最常见就是我的长度不够，因为我可能是夜猫子，或是我可能上班的地方很远，我的交通时间导致我的睡眠长度不足。那又或者是我就是喜欢晚上东摸西摸，就是舍不得睡嘛，那这也是一个作息的问题。那再来就是你可能有一些银发族，他可能没有什么其他问题，但他躺到床他就是睡不着，这是入睡困难。那每个人可是他看电视马上睡着，对，他看电视马上睡，对，但他自己躺在床上才没办法睡，对，那这个也是有一些障碍的情况。那是不是如果是出现这种障碍，就是很多银发族，其实我觉得真的是到了一定年龄以后，你就觉得我坐在电视机前面沙发上，我会自己一直打瞌睡，可是我躺到床上我睡不着，那我是不是就应该把我的睡眠习惯场域改到沙发上睡呢？通常我还是这样。跟大家建议就是说，第一个，你可能要写个睡眠日记，看我什么时候睡。有的病人跟我讲说，我晚上我都睡不着，结果一问，下午睡5个小时，那当然晚上你怎么可能睡得着？那再就是一部分的银发族，他已经退休了，他没有在工作，那他之前的工作他的强度是比较高的，是比较紧张的，那又或者是他比较劳力型的，那这时候你的能量没有精力旺盛啦，这样讲其实有点特别，但你是精力旺盛，这时候我建议是。日间也是要有一个活动，甚至是一个运动来去搭配。那至于刚刚主持人刚刚讲到很好，就是场域。场域这件事情，其实我们现在我们都希望病人的床就是睡觉的地方。
床不是吃饭，不是办公，不是看书的地方。像我们进入厕所，你大概就知道我要做什么，洗澡嘛，或者是上厕所嘛。可是你知道现在大家都习惯拿个 iPad 洗澡啊、上厕所都在那边看 iPad。但是当你场域的观念复杂的时候，就是你一个场域多功能的时候，你的身体进到这里，他不会觉得我是来放松的。哦，你的房间可能多功能，可是你的沙发是放松的啊。哦，所以呢，简单的讲就是吃饭就是吃饭，睡觉就是睡觉。没错，没错。就是你该在什么场域做什么事情，该在哪个地方做什么事，你就把这件事情好好的执行。然后你就不要换场域，然后不要把那个场域搞混了。因为你身体告诉你沙发是舒服的，沙发是休息的，可是你房间的床不是你房间的床可能是要看书，然后还要做其他的事，还要写稿。对，有的时候懒的时候还端一个盘子就在床上吃了。对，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你的身体会不知道说，我来这边到底要做什么？我是要进入战斗，还是要进入放松？但是沙发就是放松的机会居多。像我们如果说找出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像刚才只是说查你白天有没有嗜睡嘛对，那是不是还有一个叫做多频道睡眠生理检查 PSG？ 这是什么东西啊？他就是来医院做一个睡眠检查，然后在医院睡觉的时候，我们会帮你包括脑波啦、心电啦、肌电啦、呼吸啦等等的，帮你做个完整的测量。做一个睡眠检查，这个有健保给付吗？还是说我们必须要自费的？健保有啊，健保有。哇，那什么人才符合做这个检查的资格？其实你大概只有打呼的症状，然后日间嗜睡的症状，睡眠上有一些障碍，基本上就可以做执行了。好，那这个男女之间的睡眠结构会不会有所不一样的地方？好像男生都是很容易睡着，但女生要入睡困难啊。对，就是我刚刚一开始跟主持人讲，入睡的那个深度，男生真的是比较快入睡，他也花的时间也比较短。那女生通常要花比较久的时间，那这个就是结构性的问题。那在这呼吸中止的次数发生，男生可能会发生在其他的时期，但女生比较容易发生在快速动眼期，这些也都会有一些造成症状上的影响。那很多人说，我今天知道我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也知道我睡觉打呼，对，但是重点是我去看了医生，你会怎么帮我调整？我睡不着的时候还是睡不着啊，然后我打呼还是打呼啊，你又不让我用口呼吸的那个胶带贴起来的话，这个就还是我都会跟病人讲说，你最在意的问题是什么？我们先从最在意的问题去做讨论。那当然，教科书上讲，临床上治疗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正极呼吸器，就是阳压呼吸器。阳压的呼吸器。但是能带得住呼吸器的人不多。有的人会觉得，戴上去就是有个压迫性的。对啊，而且我就逼着我自己一定要仰着睡了，对不对？对。那一开始我们也是跟病人讲说，没关系，你试试看。我也有病人一开始讲我怎么可能戴得住那个东西？结果他戴了，睡第一晚，他发现说，这是我2年睡过最棒的一次。对，我以前听人家讲说有一种有电的手环戴在那个手腕上面，如果说你真的呼吸中止了，它稍微电你一下，有这种东西吗？想法是好的，但是结果普通。但是我们国外的确有类似的，它是埋入到头颈这边、下巴这边，然后当你舌肌过度塌陷的时候、缺氧的时候，它就会放电让你的舌肌运动，然后往前，然后造成你呼吸道塌陷的呼吸道被拉开。那这个已经是在国外已经有的手术，那目前台湾还没有。所以台湾目前就是一个阳极呼吸器，这是唯一的治疗方式吗？我们的呼吸治疗其实是多元的，包括说呼吸器是一个最常见的嘛，那打鼾的手术也是一个嘛，那还有包括说就是把鼻夹肥厚稍微修整一下，喉咙悬雍垂切除、扁桃腺切除。扁桃腺切除是为了防睡眠呼吸中止啊？因为有的人扁桃腺很大，他呼吸道太窄了。那甚至有病人，像我刚刚跟主持人讲，舌根太肥厚，那甚至要用到达文西机器手臂进去做。舌根肥厚，你能把我舌头切掉2片吗？打薄。舌头会打薄，那会不会影响发音啊、构音啊？如果是一般的说话什么，当然是还好。但是如果你本身是像我做这行的，你做这一行，我就会比较保守。你怕我到时候丢了饭碗，没有办法。人家不认识你是谁，换主持人的感觉。声音会变吗？声音其实不会变，因为不影响到声带，但是舌头的发音方法还是会有一些不同。听众朋友收听的是我们中广听医生的话，记得帮我们订阅一下我们的 iCare 爱健康频道，然后帮我们按赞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订阅我们的频道完全免费所以大家可以放心的订阅，推荐给亲朋好友。我们今天讨论的是女性睡眠呼吸中止症，邀请到的呢是一位耳鼻喉科的专家，卫福部双和医院睡眠中心的林以志林主任
主任，我再问一下，你刚才讲说可以有很多手术的方法来治疗这个睡眠呼吸中止。对，哦，那像这种老年性的，然后呢，这个塌陷、呼吸道塌陷造成的，这个只有戴面具这一招吗？他除了面具啦、手术，包括我们还会跟牙科合作，有些病人他可以适合用止鼾的牙套。哦，然后他可以3D可以吗？可以，这还是要看他，第一个要看他牙齿剩多少了。如果你都已经没有基本的牙床，他可能在做止鼾牙套上是有些困难的。但是如果你牙口是相对健康的，用止鼾牙套其实也是 OK 的。止鼾牙套是怎么样？睡觉的时候就戴个牙套，对，就像那个 NBA 打球的时候涂出来的。对，但它的形状又不太，因为我以前以为牙套都一样，就后来发现不是，牙鼾有分止鼾的，有分防磨牙的。哦，那它其实它是让你下巴在它目标其实就是让你呼吸道可以再撑开一些些。那会不会就是戴着那个牙套就一直流口水，晚上睡觉枕头都湿了？这个应该不会到那么严重。但是就是会把你的嘴撑开一点，对不对？会往舌头往前，空间拉大一点。哦，所以止鼾牙套也是一个，这好像感觉上面会比那个戴整个阳极呼吸器要舒服一点啊。不会，各有各的痛苦。因为面罩戴不住的人戴牙套，有些人我就说鼓励多方尝试啊。那其实就是看每个人的接受度啊。对啊。好，那再来问一下，很多人说，那我睡觉打鼾哦，那隔壁的这个太太啊或者先生听到他在打鼾，我到底要不要叫醒他？我不叫醒他，他会不会越睡越沉，呼吸中止越严重？我叫醒他会不会造成他的睡眠品质不好？叫醒他这件事情，要不要摇他一下？其实没有什么必要了。那当然，刚刚说他吵你啊，你就摇他一下这件事情，就是其实我们讲姿势的改变会影响打呼的声音。那一般来讲，仰躺一定是最容易发生呼吸中止，但是有些病人侧躺就会改善很多。哦，所以如果说你是打鼾的比较严重，那我们可以弄一个枕头垫在后面，让你保持一个侧睡的姿势。通常我们建议的枕头反而是止鼾枕，它会让你头比较抬高一些些。是仰着睡的用的那种止鼾枕，有点像拉开你的呼吸道的情况。所以止鼾枕是有帮助的，对不对？部分病人适合，但是进步幅度要看人，这不一定。对。那像刚刚主持人讲那个背后放，以前就有人想过啊，我衣服后面贴颗球，网球衣，然后让他一直没办法平躺，可不可以？可以的，但是病人最后的反馈不太好，就是他打呼改善了，但他睡不着。他一直觉得有东西顶他，整个晚上都在顶。那其实你知道，那个小 baby 睡觉，因为妈妈为了让他头型好，都会弄一个三角枕，有没有？垫在后面，就是那个可能也还蛮好用的吧。它其实跟止鼾枕的想法都有一种类似啊，但是实际上还是要看病人。训练侧睡也是一个好方法，但是对我们来讲最有效改善呼吸中止，其实减重，你体重瘦10%，你呼吸中止的次数就可以少25%。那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它到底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后遗症？就是我长期都是处于睡觉的时候会停几拍，这个久了以后会让我将来脑子受伤吗？它其实过去的研究就发现说，它对心血管的疾病的影响是比较大。你想想看，你在缺氧，那你缺氧的时候怎么办？氧气不足，那只好心脏要比较费力，用力一点。那你比较费力的时候，包括什么？血压比较容易上升。所以我很多病人他戴了阳压呼吸器，他本来有在吃高血压药，他可以不用吃高血压，因为他不再需要这么大的血压，他可以摆脱血压药。然后甚至这个呼吸中止，它因为你不够放松，所以包括你的什么血糖也会受影响。然后我们刚刚讲的血糖、血压都影响的时候，那你包括未来你中风的机会啦、阿兹海默的机会、缺氧的情况造成的伤害都会有。那一旦进入这个治疗，也都会有一些改善。好，你们这个治疗通常疗程会多久啊？还是说他到底有没有痊愈的一天呢？应该这样说啦，就是第一个是你的目标是什么？如果你的目标是好好睡觉，好好睡觉是伴侣好好睡觉，还是你好好睡觉？我好好睡觉。如果是你好好睡觉的话，基本上如果你适应得了呼吸器，大部分病人呼吸器他带着他就是会进步，而且呼吸器有点像是帮你被动训练。这个呼吸器是要自费购买吗？还是健保有补助？健保没有补助，健保没有自费。好，我刚才还有朋友跟我讲说，好像要5-6万是吧？45000到55000之间啦。45000到55000，但是有时候会有一些折扣优惠等等的。好，所以这个就是一戴就是戴一辈子了。我觉得没有我有病人，他的确是戴了以后，他睡得比较好，他日间表现比较好，开始在做减重，然后
当体重下来的时候，他恢复到轻度的情况下，他就可以摆脱。我好奇你们治疗这个睡眠中心治疗会开药吗？会对于那种入睡困难的，你们会不会开一些像是？其实基本上我们不排斥，没有这么排斥安眠药，但对我们来讲，安眠药它是一个过渡的产品，它是你最近可能有一些身心上的压力，有一些比较重大的事件没办法好好睡觉，那么安眠药是让你至少可以放松，得到一个休息。但是安眠药不是一个长期治疗的手段，而且你使用安眠药也不会改善你的呼吸中止。安眠药不能改善你的呼吸中止，而且还会让你的呼吸中止加重。那是 BZD 那一类的药，如果你真的要用，你可能会用短期使用，我可能会比较建议用像史蒂诺斯之类的。史蒂诺斯不是会梦游吗？各有各的缺点，人生就是这样，就是要做选择。人生啊，真是无奈啊。好，那我知道很多人不愿意吃药。就觉得吃那么多药就是毒啊，所以有很多保健食品是标榜帮助你睡眠，什么芝麻明啊，什么褪黑激素啊，睡眠酵素啊，什么益生菌等等，像这些东西对于睡眠不好、呼吸中止会有帮助吗？你刚刚提的问题有2个答案嘛，一个是睡眠不好，一个是呼吸中止。对睡眠不好的病人有帮助，对呼吸中止帮助入睡是吧？对，对呼吸中止的人帮助不大。对。好。其实入睡难是一个问题，另外一个是容易醒。对，容易醒怎么办？容易醒这个常见的问题就是呼吸中止造成的，包括说缺氧啦。那你缺氧的情况之下，你当然就不容易深睡，自然就容易醒。所以通常容易醒的这个部分，我们还是会去看他的呼吸中止的次数的严重程度啦、缺氧的情况啦，去做一个调整。那当然有一部分的病人，我们讲以前不是讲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嘛？褪黑激素的目标其实也是想要走这样的一个情况，让你说跟着太阳一起运作。可是你的作息如果是比较乱的，那说真的，这一类的病人要去使用褪黑激素，它很容易是没效的。因为褪黑激素还要配合太阳，还要配合你的作息吃。不是你一吃你就能睡，它不是安眠药。所以褪黑激素它的作用不是帮助你，那现在还有很多什么？它是帮助你，但是它要对GABA 当然就是它补充给你，就是让你脑部的物质让你比较放松，可以好睡。可是如果你呼吸道会塌陷，你舌根会倒下来，你的鼻子不够通，这个都是你本来我们讲结构性的问题。那当然你还是有睡啊，但是有可能就会像主持人刚刚讲的，我睡得比较久，可是我没有睡饱。对，我越睡越累，这是我们常有的事，对不对？对，所以病人有时候会很有趣一个小现象，就是他午睡1个小时，他醒来他觉得他睡饱，那晚上他睡6个小时，他觉得他没睡饱。那为什么会这样？我跟病人常讲的原因是什么？因为你午睡你不够放松，可是呢，你那个小时你呼吸道没有塌陷，所以你睡得很舒服。我是不是趴着睡，我呼吸道比较不容易塌？这跟姿势有关啊！你趴着睡的时候，你不是仰躺了，仰躺的最容易塌。可是我是说，你说午睡大家都趴办公桌上睡啊，但你趴你不会正趴，你会头会侧至少这样就等于是某种程度的侧睡，呼吸道某种程度是被打开的。相对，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待会儿呢，我要开放现场call in专线02-2501-6364，有耳鼻喉科方面的问题、睡眠的问题，欢迎大家call in进来。听众朋友，你现在所收听的是我们中广听医生的话，我是节目主持人李雅媛哦。我今天为大家邀请到的是卫福部双和医院睡眠中心的主任，也是一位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林以志林医师哦。我们今天讨论的话题是女性睡眠呼吸中止症。当然，如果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不管你是男生女生，或者是你有耳鼻喉科方面的问题，我都欢迎大家呢。从现在开始，我会开放现场call in专线02-2501-6364，02-2501-6364，大家可以呢打电话进来参与我们的讨论。我要问一下，你刚才讲说女生年轻的时候比较不打鼾嘛？对。那更年期为什么女生就会特别容易打鼾？它的魔法就是它的荷尔蒙不见了，减少，特别是黄体素。黄体素会有什么影响啊？黄体素它会影响它的整个呼吸道的，我们刚刚讲的结构，还有脂肪的一个分布。那再来就是说，女生过了更年期以后，也比较容易体重上升。所以说穿了还是体重的这个问题，体重也会有影响。对。好，那治疗女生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通常你们会从哪个方面来着手？比较常出现问题的是呼吸道的哪一段呢？这个很不一定，还是一样，我都习惯讲鼻子、喉咙、舌根嘛，就是马路1段、2段、3段。我有遇过打呼超大声的然后他录给我听，哇，我吓死了，居然有80-90分贝。然后可是呢，这个女生瘦瘦的，也不胖，结果我一看，她是严重的鼻塞，她鼻中隔弯曲。那当时
他去其他地方看做治疗，然后结果大家说什么要开喉咙什么，但我说我们先做鼻子，就鼻子处理完，就不打呼了。所以要先找到原因，其实有机会是一劳永逸，做个小手术就解决了。对，没错，有些病人是可以的。好，我们现场专线0225016364，我开始接听众朋友电话。你好，请说。医生好啊。刚才你说的呼吸器哦。那戴着是睡眠有帮助啊？就是阳极呼吸器。阳压呼吸戴了对睡眠是有帮助的。但是可以做检测看看说你进步的幅度。通常阳压呼吸器是在睡眠呼吸中止症到什么程度才会建议？中重度以上的病人就会使用，就会考虑使用了。然后还有看你缺氧的严重程度也会考虑。好，那再接下一位听众朋友电话，我们现场专线还会持续开放哦，25016364，外线是加个02。你好，请说。现场专线还会。好，麻烦帮我把你的收音机稍微关小声一点哦，要不然我这边会听到串音。好，奶奶请说。请问那个年长者睡眠应该要有多少小时以上？而且那个午睡可以合并计算吗？另外就是说，不管睡眠时数的长短，只要说白天有充足的能量活动就可以了呢？谢谢。好，年长者，我曾经听人家跟我讲说，4个小时对老人家就够了，真的吗？其实大概6小时会比较建议啦。那当然午睡可以睡，但是大概都睡半小时到1小时之间。午睡要算进去是不是？对，午睡也算进去的话，对。那原则上我们没有这么严格，因为我还是跟病人讲说，其实我们不是治疗数字，我们是治疗病人。所以你本身的症状，你有没有睡饱，这件事情比较重要。所以也没有一个什么年龄要换算成睡多少小时的一个公式，对不对？过去是讲，但是就是像主持人刚刚讲，其实年纪越大，其实大概时数就会越少，那小朋友就会比较长嘛，可能10到12。对。好，那这个睡眠公式既然没有，我们接下一位听众朋友电话。你好，请说。是你说呼吸器哪里可以买？呼吸哪里可以买呼吸器？这个是处方吗？还是说我自己到医材行可以购买呢？他这个通常是建议你要有一个睡眠报告，然后有些地方会希望你附医师的诊断证明书。那有些像我们是医院里面就有助诊的厂商，然后去做一个合作。我也不知道我戴了以后我受不受得了，我有没有办法先租一个？可以啊，他们都可以租借，可以试用。所以有试用有租借的这个方法。对。但是你还是建议您，就是说，也可能还是要先去跟这个睡眠中心的医生做一个专业的讨论，做一些检查，然后再来决定要不要用。对，好，慢性鼻窦炎有鼻息肉，我用洗鼻子治疗了2个多月，我有机会治好吗？洗多久才可以考虑开刀治疗？还是我要继续洗？洗鼻子就能够把鼻窦炎治好吗？鼻息肉除掉吗？洗鼻子的话，也许有部分病人鼻窦炎可以得到控制，但是鼻息肉通常在洗鼻子的情况之下，它不会不见。那但是有鼻息肉不等于要开刀。如果你鼻息肉并没有妨碍到你的呼吸，也没有造成感染的情况，也不一定要开刀。那你说要不要继续洗？原则上还是要看你感染的程度，然后是不是有眼睛的压迫啦，持续有恶臭的黄鼻涕，甚至还有反复发烧的，这个可能就是单洗可能是不足的。好，我们接下一位听众朋友电话。你好，请说。你好 ，Hello。喂。您请说。请问那个睡眠呼吸中止，手术后会不会再复发？手术后会不会复发？比方说它是鼻甲肥厚，或者是鼻中隔弯曲这种，还会复发吗？通常鼻中隔弯曲、鼻甲肥厚复发的比率不是这么高。那当然是喉咙这部分，的确有病人他开完刀睡得好，结果他吃的比以前更胖。那当然，体重没有控制的情况之下，复发的机会是有的。那像如果悬雍垂拿掉，那个就改善了，那就不会再复发了嘛，因为都拿掉了嘛。拿掉了，但是你如果变胖了，其他地方长肉回来，呼吸道还是窄。好，总而言之，就是要跟你的体重做一辈子的抗战就对了。好，我们接下一位听众朋友电话。你好，请说。我可不可以请问一下，是关于老年人的听力障碍，若是有那个语言辨识障碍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来帮忙他？就是他开始听不懂了。
其实基本上我通常还是建议要找耳鼻喉科做听力检查啦。那当然我们讲其实听力会有个衰减，就最常见是高音频的一个衰减。那有时候他就是听得到你声音，好比说我讲1、2、3、4、5，但贝贝听到的是1哦，有没有声音？有，但是变音能力不足。那这个部分，另外就是还要评估说他是不是已经到达更严重，就是我们讲残障的情况，那也可以申请残障手册。所以通常我建议这一类病人还是进到大医院做相关的听力检查，然后做一个评估，然后再决定要不要。这个变音能力不足会不会是认知上面的问题啊？认知障碍？他没有到这么惨，大部分病人都是功能是 OK 的，说话也都 OK， 但是他听你讲话就是有1、2个字他听不清楚。哦，然后对我自己的经验是，我们家的长辈是我讲话他都听不见，因为我音频比较高，但是我姐讲话音频比较低，他都听得到。对，因为不同的音频衰退的情况不一样，通常都是先衰退高音频。常见的是高音啦，但是还要看其他的情况。好，他们已经在戳我了，告诉我今天节目时间快到了啊。好，我们今天呢非常谢谢卫福部双和医院睡眠中心的主任，同时也是耳鼻喉科的专家林以志林医师接受我们的访问，谢谢林医师。是。